干枯的河床。这有棵树，它的造型非常特异。哇，看这棵树，太漂亮了！看这个姿势，张牙舞爪的。今天是阴天。来到了火星上，此地寸草不生。红色沙漠漆，哇，这个颜色漂亮。刚才捡的这几块，哇！这个沙漠漆好吧，这个皮子有特色，上面绿色、黄色和黑色的老皮，好漂亮啊！捡了。这个沙漠漆的纹路超好看哦，哇塞，好漂亮，主要是这个纹路太美了，好细啊。两块沙漠漆在一起都是很好的，像奶油一样。
从这块就更漂亮了。这个纹路，哇天哪，哇塞，这螺旋纹好细腻啊！哇，像一个小精品啊，好漂亮，像不像一只耳朵一样？关注猎奇者，带你体验发现之美。